啊，同志们啊，租房的坑居然也被我遇到了啊！就这个是原来热水器的一个排气，啊，我们应该进到底看看它是怎么弄的。好，它等于说直接排放到厨房的顶上啊，根本就没有从这个洞伸出去。也就是说，这两天我洗完澡来厨房就是在吸这个燃气啊。就现在天然气安全性还好，但是万一它这个气体没有燃烧干净，一直积累在这个屋顶，然后半夜我到这边点个火或者开个灯之类的，那就好玩了啊。那热水器这个东西呢，是我们从小用到大，它不像是什么科技或者数码产品，并不是追求什么炫酷或者是比较新式的用法，反而是那些最最基本的东西，比如说安心、靠谱、稳定，当然还有品牌。但别看它非常基本，如果不好用的话，其实是蛮影响你的基本生活质量的。那像我刚搬过来的时候就是这样子，说实话呢，这个洗澡的体验比较糟糕，就你这个热水器，你从外观就可以看出来，怎么那么旧啊，像是哪里二手淘过来的。那墙上的水管呢，好像也是后面弄的，就是比较敷衍，有点像你的寒暑假作业那样。先不说性能，旧的热水器有一个比较大的问题，就是很吵，特别吵。同事只要在里面洗个水，那往外面这个声音直接就炸。那还有呢，就是洗澡常见的一个问题，就你水一旦开太大呢，就会有点忽冷忽热。那天冷的时候尤其是这样子，甚至呢这个冷水量一旦开太大，这水就热不起来。我相信大家应该也经历过，就是衣服全部脱掉之后发现水不热，只能光着去检查这个热水器是否打着了痛苦经历。如果是发生在冬天的话，那感觉真的是酸爽。但是最坑的问题呢，还是我片头提到的这个。好在呢 ，A.O. 史密斯知道我最近搬家，于是呢就联系到了我。那提到 A.O. 史密斯呢，我相信啊，就80、90后的小伙伴应该会有一个共同的记忆，就是以前电视里那个广告，对吧？是父亲在50多年前买的。当然了，现在社会节奏快很多，已经很少有厂商呢再去宣传自己的产品多么的经久耐用。不过呢，当时这个广告呢，肯定还是给我们这代人呢留下了一个它很靠谱的这种印象。那我这次安装使用体验下来呢，倒是觉得它还蛮符合这个印象。那首先呢，就是安装条件非常的严格。那我这次呢，是会有师傅先上门来评估是否符合安装条件，等师傅勘察过现场环境之后呢，再跟你一起商量这个安装方案，然后才可以开始安装。那我就多嘴问了一句嘛，就如果实在有住户他不符合安装条件怎么办？然后师傅就说那就撤单呗。然后他们就跟我说呢，每个月这样的情况其实还不少。这个我倒是第一次遇到啊，因为以前遇到的师傅呢都是想方设法，哪怕是贴狗皮膏药也要把你给安上去。那像我上一家热水器呢，其实是在办公室里，他那个方案就是在玻璃上面滑动，管道伸出去之后用胶带去接。现在看了确实有点不大牢靠。A.O. 史密斯这个就很明显了，安全大于买卖。看上去是有点任性啊。我觉得如果不是大品牌的话，估计这个成本也耗不起。那我这次换的是他们的 JSQ-TEW 16升的，那主打呢就是安静。那装上去之后呢，最直观的感受呢就是确实安静了很多。那这个呢主要得益于他们一个核心的那负压抽气的技术。因为这样传统的热水器呢一般都是用这种强鼓吹气，那既然要吹，那自然会有更大的声音。而这款用的负压抽气呢，不仅在使用的时候可以获得更多的燃气，那使燃烧更充分更安全的同时呢，还能保证噪音更小。那此外呢，为了更加静音，它还优化了呼行通道，那排烟更加顺畅，也可以减少噪音。而且它舱体里面呢有比较厚的隔音棉，那这个就有点像汽车隔音啊。然后我就做了一下实测，哎，这个热水呢确实比之前来的更加快一些啊。旧的热水器我们试一下，从打开到出热水大概多少时间。好，那旧的热水器它花了1分19秒左右。然后是 A.O. 史密斯这台热水器装完之后再测试一下来热水的时间。好，快这么多了。并且我安装这个是16升的，它比起我的旧热水器呢就有点像6缸车比起4缸车，那自然是更加强劲的。那最主要的还是安装完之后啊，这个水温稳定了很多，就没有再出现忽冷忽热的情况。那官方呢是说它有一个分段式燃烧技术，可以智能监测水温，然后对它的燃烧呢会有及时的干预。比如说夏天进水温度高，那这个热水器呢就用小火慢煮，而到了冬天呢就反过来，那这样可以保证夏天的水不烫，而冬天呢就热水充足。还有就是你们有遇到过热水器用了很多年水越用越小？那这个呢主要因为传统热水器呢它换热用的是铜，而幼儿园物理我们都学过了嘛，铜是容易导热，但是也更加容易生锈。A.O. 史密斯这台呢，它用的是商用级 316L 不锈钢。那第一次知道我还是蛮惊讶的。那等于说放着这个成熟的材料不用，而是让这个不锈钢的热效率呢达到 90%。这个无论是对工艺还是对成本呢，都有着比较高的要求。但是好处呢，就是让它的抗腐蚀能力大大提升。所以这台机器呢，它是可以做到8年质保。哎，你看这台机器啊，它最高水温可以设置到70度。那就是因为不锈钢换热器呢，它是不怕这种大温差，
造成冷凝水腐蚀的。那此外呢 ，A.O. 史密斯他对于安全性的严格还有一点，就是他们家还配置了一个这样的外置双气体报警器，那可以监测房间里面的一氧化碳浓度，一旦超标就会报警，而且会主动抽牌。那拍摄的时候呢，我已经预约了，但是还没有实际安装。那后续呢，我也会跟进一下它的使用情况。好了，那以上这些呢，还有片头啊，都是我个人的自身经历，毕竟是一个比较传统的产品，这过程当中体验不到呢，我也就不乱讲了。那像这里还有一个什么一键节能，包括可以查看已经使用了多少煤气体积，那有强迫症需求的呢，可以自行尝试。那我这边就不赘述了。总之，这台机器啊，安装上之后给我最大的印象还是安全靠谱。因为比起原来这个软趴趴的管道，那 A.O. 史密斯它这台无论是用料还是这个管道封扎呢，那看上去都比较的扎实。所以总的来说呢，还是蛮符合他们小时候广告当中那个靠谱形象。那其实大家对这种传统产品要求真的不是很高，那只要像 A.O. 史密斯这样把这些细节都做好了，其实就已经非常好的符合了我们生活当中的需求。OK， 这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觉得还不错的话呢，可以给我一个三连支持一下，也可以关注我的频道。那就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